那至于它未来行进呢，在未来的1-2天之内，它经过的环境呢，还是有利于它发展，因此它还是不排除有稍微增强的可能性。那半径也还有稍微增大的一个趋势。我们在行进路径上来看，其实在28号之前都是比较稳定的偏西方向移动。那29号就是礼拜一的时候会开始北转。那我们说到就是北转的时间点，也就是北转的位置跟北转的角度，将会是决定这个台风距离台湾远跟近的关键。自1995年以来，这个台风可以说是我们的5月份的台风的那个最大风速纪录的保持的台风。好的，大家好，大家午安。首先我们来说明一下马娃台风的最新的台风动态。那从云图上来看早上到现在这段时间，其实马娃台风的发展还是相当的好。那强度上来讲变化还是不大。那它也是一个比较强烈，而且也是比较对称的一个对流比较强，然后比较对称的一个台风。那近中心最大风速呢，跟上午的差别不大还是每秒58公尺每秒。那再来的话，它的暴风半径呢，相比于上午的话是略微增强，稍微的增大从280公里稍微增大到300公里这样的趋势。那至于它未来行进呢，在未来的1-2天之内，它经过的环境呢，还是有利于它发展，因此它还是不排除有稍微增强的可能性。那半径也还有稍微增大的一个趋势。好，这是它的现况上的说明。那至于它移动上的动态来说它还是会在礼拜天之前呢持续的朝我们巴士海峡的方向上来前进。那在礼拜天之前动向上来讲是导引气流上来讲是比较强的所以它的动向上来讲也比较稳定，确定性也比较高。那对我们的天气在礼拜天之前是没有影响的。那主要在礼拜天之前要特别注意的就是浪比较大，而且有长浪的部分这一点会在等一下再做稍作说明。那逐渐的进到我们东南部海面之后呢，其实它的导引气流就会减弱，速度就会减慢。那预报上来，而且会开始逐渐的北转，预报的不确定性比较高但是比较可以确定的是，礼拜一之后它会比较接近。那台湾地区的天气会受到它外围环流的影响，风力会开始增强。那下雨的状况主要是大台北东半部、恒春半岛的部分雨势会变得比较明显这是它后期上比较明显的影响，在礼拜一之后比较明显的影响。那不过预报的不确定是比较高的那至于强度上来讲它在于最近1-2天呢，就是在近1-2天强度上还有略微增强的趋势。可是它到了台湾东南部海面这一带的时候，那环境上呢渐渐不利于它发展，所以它的强度会稍微减弱。但是由于它半径其实是比较大的所以台湾附近受到它风力的影响还是比较明显的，这一点也要特别的注意。那至于目前的天气上来看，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今天的雷达回波图显示今天的雨还是以山区的午后雷阵雨为主。那另外呢，在南部地区呢，其实现在就是在高屏的地区，还有特别是近山区的平地呢其实午后雷阵雨的情况也是比较明显的。那至于明天的天气来讲，跟今天比较类似就是在东半部地区有一些零星的降雨。那午后呢，各地的山区还有南部地区也就是南部近山区的平地也会有明显的午后雷阵雨。那这一点也可以请山区跟南部地区特别是在高屏这一带的朋友们要特别的注意。那到了礼拜天的天气，其实跟礼拜六差距不大，主要是还是以迎风面的降雨，还有山区的午后雷阵雨为主。那迎风面主要就是基隆北海岸东半部跟恒春半岛，在礼拜天的时候呢会有一些局部性的短暂阵雨。那西半部地区则是比较晴朗炎热，而且在山区会有一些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那礼拜一之后呢，我们刚刚说到马娃台风的外围环流会开始影响影响的区域呢主要是大台北，还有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那西半部地区呢，还是以山区以及南部地区的午后雷阵雨的形态为主。而特别是西半部地区没有受到就是没有下雨的地方，在背风侧呢气温上会比较高。那我们也就温度的趋势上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从温度的趋势上来讲，就未来这一周呢，并没有明显的冷凉的空气南下，那各地的温度都是比较偏向炎热的一个情况。那各地的温度呢，都可以来到接近35甚至30度以上。那北部地区呢，有可能在受到外围环流影响之后呢，稍微高温的降了一些不过降幅上来讲也不是太明显，没有下雨的时候还是会觉得闷热。
那比较中南部地区呢，反而是反过来，在外围环流影响之下，我们中南部地区属于背风侧，那温度呢有可能比这几天要来得高一些，甚至是会感觉上是非常热的一个情况。这是在温度上的主要要提醒的部分。不过我们刚刚说到，就是台风的远近呢，其实会影响到台风就是对我们天气上的影响，所以后期的不确定性比较高。在温度方面也是一样大家还是要留意我们最新的天气预报。那另外特别就是这个周末特别要提醒大家的就是浪的情况。那由于马娃台风的逐渐接近所以其实它的引发的长浪也会逐渐的向我们靠近。那尤其是明后2天浪的部分呢会逐渐的增大。那到了礼拜天的时候，我们的东半部的海岸就北海岸东半部、恒春半岛的这些地方甚至马祖的浪高呢会逐渐的增高，甚至增高到3到5米以上，而且有长浪发生的机会。那到了之后呢，连西南部沿海也会受到影响所以这一部分其实在周末的时候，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虽然天气不错，风力也没有特别的强，但是浪是比较大，而且有长浪发生的机会。大家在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甚至非必要的话，尽量不要前往海边活动。这个是气象局在一再提醒大家的。那最后提醒大家的这几个天气重点，第一个我们刚刚说到周末的时候特别要注意大浪，而且有长浪发生的机会。大家在海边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礼拜一开始，台风外围环流影响。那台风的接近程度会影响到它对我们天气影响的程度，那大家一定要注意更新我们最新的天气预报。那另外明天之前在金门马祖呢，还是容易有局部雾或者是低云影响到能见度。那特别是在夜晚清晨几率是比较高的这个也请有搭机往来外岛需求的朋友们要特别注意一下航班资讯。那后面也是说不确定性在后期是比较大的，大家记得更新最新的天气预报。以上是今天下午最新天气预报的内容，请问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好，其实气象局在每做一次每一次的台风预报都会参考各家的模式。那我们会根据经验以及校验的结果来采行最有可能发生的情况。那当然这一个报的美国模式，那未来它可能它一定也会列入我们未来逐渐我们要参考的那个预报指引之一。但是我们一定是根据我们觉得比较有可能，那经验上跟校验上比较好的预测，然后来做我们的决定性预报。以我们现在的行进路径上来看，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行进路径上来看，其实在28号之前都是比较稳定的偏西方向移动。那29号就是礼拜一的时候会开始北转。那我们说到就是北转的时间点，也就是北转的位置跟北转的角度，将会是决定这个台风距离台湾远跟近的关键所以大概在下礼拜天到礼拜一这个时候呢，我们观察它的最新的动向，那后期就会有比较明确的一个对路径上来讲，可能会有比较明确的一个看法。这个台风确实在我们的作业上就是它目前的近中心最大风势是每秒58公尺所以已经破了2011年桑达。就是我们的记录是从1995年比较有完整记录来，从1995年以后的桑达台风的记录。那桑达台风是2011年的时候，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是每秒55公尺所以自1995年以来，这个台风可以说是我们的5月份的台风的那个最大风速记录的保持的台风。那至于它未来会不会再持续增强，我们有这个机会，但是我们实际上我们也会持续的观察。那以台风的强度来说，其实台风的强度当然第一个就是在我们的台风的盛行季节是7到9月。那这一部分呢，因为台风比较多，然后也比较大气环境也比较适合它发展，所以它可能发展的比较高。不过每一个台风所处的环境上来讲，它都是有它独特的地方。那它就是说5月份来说的话，确实我们以这个台风来看，它确实是最强的台风。但是5月份有时候的台风强度上也是蛮强的。我们看到刚刚2011年桑达，它情况就是这样。好，我们从降雨图上来看，这是明天的降雨趋势，这降雨定量降水预报图这个是明天早上的8点到明天晚上的8点。
那这个是明天晚上到后天清晨8点这样的降雨哈。我们可以看到明天的趋势上来看，明天天气大致上是以多云到晴的天气为主。那东半部地区会有一些局部性的降雨。那午后呢，在西半部的山区以及南部地区接近山区的平地，会有一些午后雷阵雨的状况发生啊。这个是明天的天气。那当然到夜晚到清晨哈，也会在东半部地区也会有一些零星下雨的现象。不过这个大致上来说，明天的天气相对是比较稳定的。那至于温度的部分的话，我可以看到明天的温度其实可以看，红色线是北部，那黄色线是中南部，东半部地区是绿色线。那可以看到，其实明天西半部地区的温度上来讲都是比较偏高的哈，普遍可以来到30度、32度以上这样的温度。那东半部地区其实在这个图面上来看也有27、8度，那甚至在比较接近花东纵谷里面温度还会更高，也有可能出现比较高的温度发生。